加入糖半西红柿有段味，青葱，直接啃一口，挖一勺白糖，白银，西红柿切块，撒白糖，大勺铲着吃。王者，一个西红柿，屁股切一刀，不切断，顺着削皮，就跟削苹果皮一样，收。然后转圈圈，转成一朵花，先放一边，熬个糖先，不要搅拌，熬到琥珀色，倒到刷了油的盘子里，等它冷却个9981秒，边缘缠起来，慢慢提，提提提，稳住，我们能赢。等定型了就可以松手了。糖杯，刚才削了皮的西红柿打碎，到糖杯里就是黑珍珠级的糖拌西红柿了。如此糖拌西红柿 YYDS 王者他吗？锅里剩的糖加热下，圆环蘸一下，扣到刚才的番茄花上，拉，拔丝，没关系，再来一次，拉出一点点，再来一次，不行，继续，呦呦呦呦呦，这个拉的好高啊，但是破的。Eventually， 起起起，哇，好高啊，塌了。别担心，塑料糖衣围绕着西红柿才是米其林级的吃法。怎么还没学会啊？那就点击左下角查看料理清单，一看就会。